我的小甜心，我的真心可是比那些肉酱还要火热很多哦。这盘像山一样的意大利面，就是爱的证明。你要多给我一点呢，爱的甜蜜肉酱。好了。真是的，有没有在听我说话呀？你拿了那么多意大利面回来，你一个人吃得完吗？那我拿回去还。不准还，太难看了，拿你没办法。哎，那么脏的吃法很难看呢，我来示范给你看。要像这样卷起来吃才对。Yeah.